大家好，欢迎收看6月21号大花莲地方新闻，我是蒋文杰。首先来看到的是花莲县政府社会处今天上午举办独居老人志工到宅访视关怀启动仪式，而县长徐正卫也在社会处长的陪同之下亲自勉励民间参与单位，期望结合花莲县各社区发展协会、关怀据点以及民间单位公司协力，携手成为长辈的后盾。花莲县南北狭长，东西间隔海岸山脉，其中有七个乡镇65岁以上长者超过了20%，因此县府社会处特别携手33个民间单位发起独居老人志工到宅访视关怀服务，希望可以减少独居长辈对社会的疏离感和孤独感。独居老人志工到宅访视关怀启动仪式，3、2、1，请启动。老人之功到宅访视关怀，志愿同行，温情传递。一般的独居老人呢，他需要的是一个关怀，电话问安、到府关怀，那或是一些资讯的转达、陪伴这样子。但是现在这个强化关怀计划呢，增加了一个灾害的协助。那以这一次0403为例，那我们在2天之内，把所有的1353位长者的关怀全部巡视一遍，那让长者呢可以稳定下心情，然后可以在灾害余震的过程里面呢，也可以知道要如果有需要可以去找谁来做协助。那所以这个强化关怀计划呢，我们是在只要通报为列册的长者，我们就一律会安排志工前往关怀。21号上午，县府集结各单位的关怀志工，换上了统一的制服背心，举办启动仪式。县长徐正卫在社会处长陈家富陪同之下，亲自勉励民间参与单位。而在这一次里面，在社政体系里面，除了我们的这个独居老人的关怀，或者是社会处连结我们的这个公益单位来协助我们很多的这个独老或者是需要修缮的家庭进到家里去修缮，其实这就是连结我们很多这个社会资源能够来发挥最大的效益。而这一次也透过我们所有的13乡镇，无论是老人会或者是社区发展协会或者是工协会，在我们的独居老人的部分给予关怀、给予照顾、给予关心、给予陪伴，所以这次能够在我们我们的独居老人的志工能够成军，我要谢谢大家能够加入这整个服务的团队里面，让我们独居老人受到关怀和受到陪伴。花莲县政府在113年度针对独居老人相关福利服务编列了超过1000万元预算，鼓励有志者一同加入独老关怀志工行列。只要确实完成访视，每个小时还可以领取180块钱的访视服务费。欢迎民间团体及志工可以洽询县府社会处，共同携手创造一个高龄友善的城市。谢徐丽琴，花莲市报道。